大家好，我是本日公休的导演傅天宇，我帮吴念真导演，算是这首歌的作词人，也是本日公休的监制来领这座奖，谢谢评审，谢谢金马奖。如果我没有算错的话，这应该是舞蹈的第七座金马奖。我要非常谢谢吴念真导演，吴监制为本日公休写了一首这么美的台语的歌词，谢谢。最后我想要谢谢我的母亲，我妈妈是台中一个很平凡的家庭理发阿姨，她教会我生而为人要认真面对每一次的工作，然后要温柔体贴的对待别人。她今天也有来，妈妈谢谢你，有你才有本日公休这个故事。要谢谢吴念真导演，写出一个这么有人情味，描写了港宽的情感的歌词，让我可以写这样的曲子。当然，也要谢谢洪佩瑜这么真挚的，声音表达，然后导演，台下的演员们演出了一个这么感人的戏。我觉得我是非常幸福的，在做音乐、做电影。我要谢谢我的家人。对于音乐工作没有止境的支持，好，谢谢大家。我的妈妈素慧，她跟本日公休的阿蕊一样，是一名家庭理发师。然后她告诉我，你要有一技之长，你就能好好的在这个世界上活下去。我觉得我学到了很多，然后很开心能够在本日公休里面成为这个剧组的一员。然后谢谢吴念真老师，谢谢陈建奇老师，谢谢大家听见这首歌，喜欢本日公休，谢谢你们。